欢迎来到小九聊剧，今天小九带来《意下之笑别离》第25集。你们什么时候勾搭上的？金夏与陆毅端端正正地坐在桌前，桌上其余人听完他们的话，一个个惊得目瞪口呆。尤其是杨月，陆毅来寻他晚上一起吃饭的时候，他也没多想，只是觉得今日他穿得格外讲究。杨月的妻子上官熙亦是金夏的好友，他差点以为自己耳鸣了，面前这两人怎么就凑成一对了？之前还听说他们吵得不可开交，虽然看着郎才女貌挺般配的，但是突然被告知他们已经成亲了，还是很震惊。想不到这竟然还是一对欢喜冤家。上官熙脸上写着试探，你们什么时候勾搭上的？金夏捂着嘴巴别开头，偷偷笑出了声。勾搭这词用的实在是不太雅，他笑完之后才极力反驳，不是勾搭，是天作之合。这话差点让杨月口中的酒差一点喷出来。金夏一向大大咧咧，毫无半分女人的温柔，如今坐在陆毅边上倒是看起来十分含蓄，只是这股含蓄中间明显夹杂着几分狂野。行行行，怎么说都行，你们真的成亲了？上官熙努力消化这个消息，最后还是接受了。世间之大，无奇不有，仔细想想并非不能接受。金夏脸上难得的涌上了红晕，陆毅说，我们成亲都还未告知你们，特意选了好日子，我们大家聚聚，顺便公布这件事。那你们就这样算成亲？上官熙怎么看怎么觉得寒酸。按理说金夏并不缺钱的，不说八抬大轿十里红妆，那热热闹闹办一场酒席总要有的吧。嗯，我与他已经拜过高堂了。对于金夏而言，风光的婚礼并不是最重要的，他要的是相濡以沫的陪伴。拜了高堂，那也入了洞房？上官熙顺口说道。金夏与陆毅互看一眼，尴尬的笑笑，吃菜吃菜。陆毅制的酒席很丰盛，还都是金夏喜欢吃的，金夏也懒得再去回答什么。总之，他与陆毅成亲一事以后再也不会藏着掖着了，谁问都一样，他以后就是陆家的少夫人，陆毅就是袁家的姑爷。陆毅见他吃得津津有味，心里一乐呵，这味道怎么样？好吃，不仅好吃，还色香味俱全。金夏夸赞道，他自己的席必须好吃。陆毅满意的笑笑，看来这位厨师还真不错。不仅杨月满意，你也觉得好。这位厨师有什么来头吗？他曾经是宫里的御厨，后来因为得罪了一位公公，就被找了借口赶了出来，能从宫中顺利活着出来，也算他富大命大。金夏说道。嗯，是我救他出来的。陆毅的话让金夏放下了筷子，他终于听出了端倪。陆毅，你话里有话。金夏直接说道。我想开一家酒楼。陆毅说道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当着好友的面，金夏也不好多说什么，只能笑笑，这些事不急，以后说。再说今天大家都在，你应该多陪他们喝几杯。陆毅一一给在座的几位倒了酒，宾客尽欢。宴席散场之后，金夏拉着陆毅回了房，他身体还在调养期间，不能喝酒。相反，陆毅喝得满脸通红，浑身酒气。陆毅，今晚在酒桌上说的话是什么意思？金夏本想等明日他清醒了一些再问，可实在沉不住气了。陆毅为何好好的要开酒楼？没什么意思，就是想开一家酒楼。我这几日出去绕了绕，了解了一些情况。扬州富裕，经商人偏多，大家聊事谈生意都喜欢去酒楼。陆毅说道。这些我懂，我不懂的是你为何想到开酒楼？金夏认真问道。陆毅带着酒气半卧在榻上，赚钱，当然是为了赚钱，我们不缺钱。金夏回道。我是希望你能结束火药的经营，我们一起开酒楼。我算过了，酒楼生意若是好，收益也很可观。他有一句话未说出口，那就是开酒楼这生意正当。金夏没有回答，每一次两人聊这个就会不欢而散。今天他们都很开心，收到了朋友的祝福，他不想再说让人疲惫的事情，便去给陆毅拿了一床被子盖在他的身上。
你先好好休息。关于火药的事，他还未想好，有些事没那么简单。有些事情开始了，就没那么容易结束。路易拉住他的手腕，你，今夏，你什么你？不睡觉，我就再去拿几瓶酒，将你彻底灌倒。他威胁道。路易被威胁了，还在一旁傻笑，你对我真凶。他顿了顿，来了一个大反转，不过我喜欢你对我这样。有些男人就是这样，柔情似水，没什么感觉，激不起他内心的任何波澜，就喜欢那股泼辣的劲。金夏皱了皱眉，嫌弃地看了他一眼，却还是慢慢弯下身，隔着被子抱住了他，靠在他的身上，无声地笑了。